哎，等等等等，你们慌什么呀？不是，这里边怎么会是黄药师呢？那如果真是黄药师，咱们要是听到他的箫声，这内力肯定会受损的呀。不是，我怎么一点感觉都没有啊？走，咱们再去看看。你这个傻子，让开，不然的话我对你不客气。你们不能进去，里面的姑娘得吃西瓜，你们不能进去啊。师祖，还有人敢冒充黄药师啊？看那个面具啊，跟真的似的，你哪儿买的？又在装神弄鬼的，欺少我们呀？啊！这玉箫啊，刚才吹来吓唬我们了，被我们识破了，害怕了吧？啊！才打你一拳，你现在可以打回去了。我打不过他。谁说你打不过他？他打你鼻子，你也打他鼻子，一拳还三拳。你打我鼻子，我也打你鼻子。统统给我滚出去！你别哭啊，我再也不打你就是了。观音，拜见师祖。